这都台北市的小学生有福了，因为最近呢，小学生近视的比例越来越高，而台北市政府从今天开始将会全面的补助国小二年级的学生做免费的视力筛检，每半年一次，连续三年都可以拿事先申请的护眼护照到荣总、三总还有联合医院等63家的医疗院所来进行视力检查，而这也是全台湾第一次推行的预防近视专案。而7月16号开始呢，更要进一步扩大到免费的龋齿筛检，来为学童的健康来把关。上下左右比划测量视力是每个小学生都有过的经验。为了解决学童的近视问题，台北市长郝龙斌宣布，从7月1号开始要全面补助小二学生做免费视力筛检。我们希望能够减少近视度数100万度。这时候一旦有近视，将来近视成长的比例就很高，会变成高度近视。那第二点。如果您先不治疗，将来高度近视就会造成视力问题。那我们把所有的资源放在我们一开始的时候，所以我们从早发性的近视来打击，这样近视就会被控制。眼科医生表示，由于小学一年级升二年级这段期间是最容易发生近视的关键转折，因此这时候的照顾保养也显得格外重要。1、2、3、4、5都不看电视，只看6日。看电视时间不能太长，然后看不能看手机，然后多看户外，然后均衡的饮食。防近视，北市府推护眼专案，结合63家医疗院所提供免费检查，预计今年将有4万名学童受惠，从源头做起，让小朋友的灵魂之窗不会不撒撒。UDN TV 蓝永森、王涵秋台北报道。